来个大蟹子，哇，这个蟹子超肥的这种，好贵呀、有膏啊这种，超贵这种，吃的也心疼，你知道吧？为什么说吃它没有那个什么了？然后就搞那里，哇塞，3位数，我说你都不相信，太吓人了这种。很难得这种，知道吧？几乎我们都不吃这种，我们都是吃那种带这种大肉的，哪有说带有这种大红膏啊？那还得了？我这样知道啊，逼死你！